说的为啥有点咱主要是我们是谈后边的事儿，这点带有点问题。反正就是岁数才超了岁数，干50多岁不至于这样式儿的。你跟裁判就这样演代人多少年也遗传。报1点到5，给几点？哎，我还没那个，我刚才要不应该多好啊！你后天买的？那也那天我上医院去，就只有1点，150多。啥150？体重啊，月条。我130。血压去。送你个全旅游血压。血管牌挺长，血压110。你得血糖控制好，你血压就没事；你血糖控制不好，你血压可能对。天天运动，你保证啥毛病？你血糖化怎么样啊？还没出来呢。血糖也是出来。糖化你测过吗？测过，6.1，上回测回6.1。糖化6.1也有点高啊。来，6.1。6.1不就高对吗？他是糖化5.7高，5.7是标准。所以你正常人他就高的，你这糖尿病他就正常的。你大哥就是他是6.0。对你分你这个东西你得分搁谁身上，你正常人这个值，那你就有点注意了。但是你本身就这个糖尿病了，你这个值就是算合适。6.1还行。大哥多少？你大哥也这个。你大哥好像是6.1。不对，回钱了。啊。上回好像是6.1呢，最高那个1.2，他还行了。我骑自行车不行，他那个我给他验的血，我刚才看到你俩说的那边了，6.0。你学好了，你没选择这个奖。这样式的，5.多，他们验的血抽的血好像5.2。咱了解他自己验的血。我操！要挺贵。张岩也谈的。张姐这一锅15人呢，102。因为不刚50块钱吗？那个是。你打个电话，忒贵这个，大哥就是50块钱是吧？不让你抢了。对，那我不够我。66。刚刚你穿上我这码70，您就可70挑吧。这是70。应该差不多。哎，我好说好了。他的衣服本身他就是够重。很长，就是长。还是有点大的。他就这个还是有点大吧。全这种衣服全是长袖。这啥？三哥穿这码大呀。大。全是长袖。我还没。不大肚子，啊，长短一样。就你看他不是老袖都卷上就行了，那玩意儿。那谁穿衣服还都卷上呢？他这东西就是这玩意儿。外的这种东西，他就让你给洗的就是安全。不要长，这个还是正牌子都是胳膊长。你就买那个，我买那个假牌子那个，穿都正好的，没有一个胳膊长的。那为啥呀？假的就是。我有一回在那广告里头记得船上我穿的那个衣服，那个是叫啥？海力士的是。啊，这个 SS。啊，那就长。你看我穿上好像就比他。过来的吗？是正义。他穿上容易湿好像。哇！而且我穿也是。挂了吧？有什么不正义？给他调点。这一下啊。他这是咋？小码。
我给他买韭菜蛋味道的，8块，120，150，我给他买烤的丝，他往这选，炸的。我只有。你就选就行了，选完告诉我。哎，一人报一个是吧？刚才不是假的。你不得光了？真假？赶上那个拉个你要拉苦拉。哎，谁能我给你微信？哎，谁能我给你先进个微信转账？哎，王小瑞，给我微信有钱没？我有的。我给你10块钱，微信转。没看。妈给我放来了。拍点素材吗？开始了吗？谁的朋友？今天我还没发视频呢。不是我今天我还没发视频。对了，那天拍的话，咱们10点出发，我是我说你联系那个做视频的，我想从万科从这儿走，完了那肯定有啊，加上我金了。那意思就是零仨的公司名不你联系一下那小视频，一个伙计。我的微信你有吗？咱们联系不是原计划是他直接上机场了，给他发位置，咱们没给他发位置。明天天好不好？如果天不好，按早上时间下一个。要拍外景，拍外景。你给他打个电话，你问他。我现在啊，如果下雨啥玩意儿？没庆祝父母节回家的第一天。压的严不严？都说他。这是公司老板谁呀？安踏。我也知道我也样。对，那个安踏买来了。安踏是大老板。谁在公司带2辆香水来？就带2辆咱们的水。当时不说还拍，我记得建华不说还想拍点带点第一关的那个，你确定海外别问问建华是怎么安排的？上午那个我看成假的。不想拍带点第一关水来，咱拍点吗？不是真的我刘永双给他拉回来了，是一回事。是吧？刘永双给他拉过来了是吧？刘永双拉的往给杨坤拉过来的，是给他说是给杨坤，我不知道拉多少啊？我不知道是不是一回事儿。啥意思啊？你说上点毛豆腐去呢？完先我姐夫他们吃点毛豆腐。站着没事儿。等会儿，现在还蛮热，没想等会儿放进去过。这还不能直接使用，还得搁零钱桶里转气着。啥叫不能直接使用啊？还得搁那个零钱桶里转着。可以 OK， 直接继续付款。什么玩意儿支付失败呀？做啥呢？哎，啥玩意儿？看你来了，我给你准备东西了。没人跟我说带咱喝的水啊，我说宣传这块我说我不宣传了。海文买完了。谁在公司呢，小点儿？
去实验我们说实验我们找电瓶板来了。哦去都干。我说你给同干的话，有回应，他们可能在好，我这里啊。加班，加水打水，还有这 H8的呢，加什么？为啥不拉水啊？